让我可以继续的为大家服务。吴师日前频频对杠的同党伙伴秦慧珠还在台上致辞，徐巧芯为了自己拿到立委提名，拼命拜票。感谢我们这个会开设计的一些问题。对选民深深催，徐巧芯还特别换脸书大头照，自嘲星球崛起要对抗费鸿泰。我不希望成为自己讨厌的大人，到一定的年龄，我也一定会选择不恋战，立刻的退休，把立法委员的位置让出来。希望我55岁就退休了。尽管这头拉票跑。的秦费鸿泰一个下午行程很神秘，让徐巧芯逮住机会大肆嘲讽。松信区不止蓝营吵得凶，民进党内战也要开打。秦拜票不刚劲，洪建义致辞更是有玄机。蓝军你也可以考虑支持他，那绿军优先考虑支持我。这番话看似在对徐巧芯递橄榄枝，洪建义的目的还是要拉抬自己初选赢过许淑华。加礼貌性的拉抬一下。感觉起来徐巧芯在国民党比较弱势，我在民进党比较弱势，所以有机会我蹭他一下声量也不错。弱势就自己要努力啊，我觉得努力让民众看到你在弱势，那才是正途也是正道。那其实国民党每天上演的宫斗剧，我相信民众已经看得非常厌烦。清明连假第一天，松山区里长办艺文活动，蓝绿想更上层楼的几乎全到齐，台上演奏交响乐，台下变成拜票大会。三十国语讯后场台北怎么了？